写作40余年，这一次小野谈走路，谈步道，谈森林与大海，道出关于家也关于爱的故事。欢迎收看经典的 TV。大家好，我是经典杂志的总编辑王志宏。实际上在经典杂志这一期的书斋，我们千挑万选找到一本真的是很特别的书。实际上如果你看到一个书名叫做走路回家，好像是就是走路回家，但是纸笔人是不同，但是这个走路回家中间的曲折跟内蕴，那是好少有一本书有这么分量这么重的。那所以我们今天把我们这个作者把他请到我们的现场来。小野老师你好。你好主持人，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小野，纸风车文教基金会董事长，台北市文化基金会董事长，台北市影视音实验教育机构校长，常年关注台湾教育改革、生态环境及文化发展，身体力行参与许多社会运动，为千里步道运动的三位发起人之一。台湾有条名叫千里步道的环岛路网，它串联起山线跟海线步道，共3000多公里，让人们可以一步步穿过古道，与台湾土地亲近，深度认识台湾之美。在寻访、走踏、手作一条又一条山径的漫长旅程中，我非常确定，家不再只是供我们居住的空间，家人也不再只限于有血缘的人。如果我们无法找到和土地的连结、认同和归属感，无法无怨无悔地付出热情，我们永远只是一个迷路的异乡人，或是近乡情怯的游子。小野是千里步道共同发起人之一，这些年他的生命故事和千里步道运动引燃交织，这些沿途感受到的灵光与领悟收录在《走路回家》一书中。走路回家，原本我想期望就是你会谈到什么所有的步道啊，这个台湾这个过去的千里步道、手作步道这样子一连串的活动，但是实际上后来发现这个书一读下来不是那么容易啊，因为他已经把你自己的一个过去的人生经验的，包括在疗愈，我这个疗愈你还真的是把你跟心理治疗师的对谈之间谈出来，那这个已经触及到过去的一个一般人不会去碰他的一个问题，尤其像你过去已经有一连串很风采的一个资历，那这样问题是把自己摊开给大家看，这个摊开给大家看的时候，所以大家开始在羡慕说，那你怎么来讲说在叫做走路回家，因为你要这样铺排之间才告诉你大家你过去对家的一个认识，对家的作为，为什么要做这个手作步道，很多的千丝万缕才有办法绑在一起，所以这个是一个很不寻常的开头。那为什么选择这个样子？事实上我觉得每个人心里面都有很多自己不太了解的东西，是一堆疑问，是必须要走过很长的时间才会慢慢回头看。是这本书本来没有想要写到这么的深刻的去剖析心理治疗或者是人的成长，是本来我原来想就是写一个这15年来千里步道的经过，后来我翻开日记发现怎么那个时间点这么巧，就是2006年，我们开始发起千里步道，是同样一年我们也发起了纸风车319乡镇到乡下去表演，是为什么在同时间有一些像我这样年龄的人突然觉得这个社会好像我们能够做的事情就是做这些，而不要去管别人做什么，是内心都有一个好像想要弥补的东西，是然后我自己刚好在那个时候也遇到非常多的问题，在2006年陪伴妈妈走人生最后一段路，是是，我自己在我人生中看起来是最忙的一段，在华视当总经理，是其实对我来讲回头一看那是一个必败之役，就是去了一个根本没有希望的地方，可是却咬紧牙把它做了2年，是好像是一个这个战争你一定会输了，是那怎么办呢，那是在必败的时候去面对自己的那个能够的处境，然后我就去看了心理医生了，是这一看看了7年半，然后心理医生不断告诉我说，你有些东西不敢去触碰，你如果一触碰你就会崩溃，是我自己以为说没有吧，我没有这种事啊，后来发现
就是我这本书一直想最后有答案出来。是，所以这也是要这么有经验的写手，可能才能把这些东西结合步道的手作，各个步道的一个特色跟经验，结合自己的疗愈，把它结合在一起了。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分量很重的。我本来以为就轻轻松松读，结果这本书也读了好几天才把它分章的把它读完了。所以我想这个也是要你这样的功力的。但是来谈谈看，你刚才谈到了，我刚才谈到一个重点哦，就在2006年那个政治氛围是乱七八糟的，但是你碰到这个事情，很多人选择离开走避，但是你好像碰到这个事情，从你在1979年去美国念书的时候，你就决定要回来台湾，那你这个1979年也是一个大事情，是不是？对，1979对很多人来讲，大家应该不会忘记，就是之前是10年前退出联合国，中美断交，是，然后大家在措手不及中，好像被美国人抛弃了，是。然后很多年轻人去丢鸡蛋，丢那个克里斯多夫这样子，是觉得我们怎么被骗了？美国人不是要保护我们吗？是。然后在风雨飘摇中，很多人就选择离开嘛。是。然后我刚好就是那个时候申请到奖学金，所以当我出国的时候还有罪恶感。是。我甚至于还对媒体讲说我想放弃出国去。是。那很多朋友说，哎，这两回事嘛。你去国外读书跟国家有危难，这是两回事，你干嘛要放弃？我说我心里有一种说不出来的不安，我就带着不安离开台湾，拉着行李过海关的时候，海关看着我的眼神很怪，因为那时候很多人知道台湾好像要风雨飘摇，那蒋经国也宣布了一些停止选举，后来就美丽岛事件是大肆逮捕异议人士，你就可以想象那个时候很多人内心的危机意识最高。是，我从来没有离开过台湾呢，我就在台湾一直读书，读到要有一天跟大家一样要留学了，我完全没有离开过台湾。后来你发现，当你离开台湾的时候，恐怕是你最接近台湾的时候，因为你好像走了很远很远，是，把你过去的所有东西好像在想一遍，是，从小读书，选择念生物，是，那现在终于有机会可以念了，那到底对不对？是，走在那种，我是在东北那个纽约州哈，你时常会看到各种人种在这个土地上走，我想这个地方好像不差我一个人吧，后来念着完全没有心情在那边读下去，一个是我觉得我好像不太适合走分子生物科学，我应该把我比较擅长的能力勇敢一点，虽然这个能力还看不到未来，比如说你会写作，你喜欢电影，这没有一样东西看得到未来，是，可是至少我喜欢它，至少你还踏实的。对，我写过，在那个时候我已经写过一些书了，是，也写过电影剧本，是，然后也结婚生子了，是，你会忽然觉得那个家在台湾不在那边，那时候太太跟小孩还不能过去嘛，是，所以非常寂寞的，很想念家，是，然后接触到有一些人回不了台湾的，是，他们就会唱着那个台湾的那些劲歌啦，或者黄昏的故乡，对着太平洋唱黄昏的故乡，这一切的一切都非常强大的刺激我。后来我就决定回台湾，那一刻我也没有想的太多。是，实际上对你这个书里面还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个重点啦，因为把你自己的认同感也放进来了。对，因为一般来讲，虽然你是在万华长大的，对，你永远没有想到是你被归类在外省第二代。所以在这个外省第二代，在很多的大部分很多人就说，好，有机会去美国，我就在那边了。但是你反而不是，你又借由在这在万华这个地方，你早就融入这块地方了。对，所以在这一块地方中，你经过这一次的一个这个动乱的时刻之间，借由你过去的书写的经验跟你认识的经验之后，你觉得你还是要跟着这块土地，你开始在尝试建筑这个家的感觉，不像你过去大部分认为家不晓在哪里。对，所以这个实在对很多人来讲，这不是件容易的事情，因为长期来从童年之后就一直觉得，包括我自己住的家是一个公家宿舍，临时搭的，对，临时都会被拆掉，哎，随时会被拆掉。隔壁有个炮兵部队在看着一个仓库，是，然后门口是一个大水沟，然后铁路，觉得那个随时会被拆掉的家的感觉，是。又听到大人在讲家的时候，讲的不是台湾，是纽约、加州，是美国的哪里，佛罗里达，或者去日本，我就很迷惑，是这个迷惑一直跟着我，是。就是，所以当有一天我真的觉得，为什么大家都不把这边当作家的时候，我心里会产生一种很强的罪恶感。是。所以当我从美国决定回来的时候，跟我一起留学的都是台湾去的，是各式各样的人，都是同时去，有的是念建筑，有的念财经，就有一个人突然跟我讲了一番话，更刺激我。他说：“你知不知道你回去，台湾不属于我们的。”他讲我们的时候，是我说为什么？他说：“台湾不属于我们的啦。”我说台湾是大家的，他说我们是外省第二代，我竟然没有这种感觉，是他讲的时候我听了吓一跳，我说那你怎么想？他说那个地方
终究不会是我们家，所以我要学会开车，我要学会各种东西，我会用以美国为家。是，可是我觉得最让我惊讶就是，后来我还是想说，那是你的感觉，我没有这种感觉，我也没有害怕说我回到台湾会不会排斥，我都不这样想，因为我的经验中就是一直在万华长大，我的好朋友同学感情非常好，我完全没有那个恐惧。可是我回台湾五年后，我大概从事电影工作的时候，打开电视看到那个当年叫我不要回来的同学已经在台大当系主任了。是，台湾是一个非常有包容力的，是，历经多少灾难，是，台湾基本上它这个土地也好，台湾人也好，我们就是我们嘛，没有说你们我们，我大概是有这个很强烈的东西，是我们就是我们嘛，是，为什么是你们我们呢？这样子。但是我就觉得你更有趣的一个情况啊，就是正常来讲，大家都规规矩矩的嘛，好不容易到了中影有一个不错的工作了，对，要想办法把它颠覆，然后开玩笑用欺诈蒙下，因为让新电影诞生。但是你在一段时间你又休息了，这也是很有趣的一个事情。台湾在1970到1980年代啊，有一个蛮美好的时代，是那个美好时代，不是因为戒严，是因为大家想冲破戒严，是文化上就很蓬勃。然后我们看到台湾开始追寻自我，是林怀民跳云门舞集，有民歌时代，我们的歌有剧场，吴敬梓博士带了外国的剧场观念回来，有兰陵剧法，然后还有文学，乡土文学跟现代文学的辩论，大家终于开始辩论一个话题，就是说我们是什么，我们的文化是什么这样子。但是那个你知道，在体制内要做一些改革是非常困难的，因为我所处的刚好就是一个最不可能改变的中央电影公司，他过去愿意投资愿意做都是宣传片，是他之所以有中央电影公司成立，有十几家戏院，有片最大的片场，最好的技术人员，是最多的资金，是可他没有把这个东西用在一个改变台湾电影，对，那我想我左想右想，老板既然网罗我进去了，他可能网罗我进去的时候没有想那么多，可他没想到他网罗一批年轻人，大家想的都很像，就是我们想改变台湾电影，是就不管什么，就想改变台湾电影的形式，甚至于可以走上国际，而不再是拘泥于70年代的三厅电影或者武侠片或者黑社会写实片。换句话说，我们做了一件事情，看起来很小，但这一步跨得很大，就是跟整个社会接轨，看到台湾社会的各种层面，是有小人物啊，比如黄春明的小说就是写都是小人物，是那这个东西对执政者来讲，他不希望你碰。他不希望你碰贫穷，是，甚至于他不想碰到美军当年跟台湾的关系，是，更不希望你碰日本人，是，就是蛮多禁忌，甚至于有一个东西，我们聊起来发现，他也没有谈过眷村哦，是，眷村听起来你说，他是军公教不能碰，因为他蛮敏感，是，所以所有东西都在80年代之后，是，那后来我为什么离开，就是觉得老板开始对我越来越怀疑了，你为什么老是拍那种批判社会、批判政府的那种东西？我有点走不下去了，是。那我自己回头看，我也该休息了吧？是。一看自己才37、38岁，这时候就回到我刚才跟你讲说，人生还要做什么？我真的蛮彷徨的。这是我的千里步道，一条条可以走入山林，也可以走进海边的步道，甚至可以自己用双手做出来的真真实实的步道，也是我这辈子自我追寻和认同的道路，透过疗愈、流浪、救赎、自由和觉醒的过程，一步一步走向了一个可以完全接受自己、一个更完整的人。回过来脚踏实地开始做这个步道，所以这步道的意义，从你刚开始在陪你妈妈这开始，你又把它归到一种重要的事情。你该想到说，我们要亲近到，但很重要，你本身是念生物系的。对，所以这一块好像我发现回到你的本行，那又经过大风大浪了，所以你回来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它的意义就跟一般所做的意义就不一样了啊。只是我想一条健康的路，但对来讲，你等于是借由这步道做一个绿色的疗愈哦，把你自己疗愈，把你自己的过去经验借由每条步道之间把它结合在一起。那这个企图心跟这个过去心，好像也是一个水到渠成就把它涌出来了。对，在我离开电影后，很专注于拍电影的那段时间，我觉得我不知道的事情还更多，比如说台湾社会的变化，那个时候很多社区营造是啊，很多很多组织起来，还有环保，所以我在1990年做了一个影响我后来做很多事情的，就是寻找台湾生命力的纪录片，是我扮演的是策划，还有扮演撰稿，是做完那个之后，我才发现，虽然我做完那么多电影，我对台湾的了解还是很少的。很少，
所以那个十年我除了写作，我也开始做很多我过去没有那么深入的，比如说我甚至于帮凤飞飞做台湾歌谣的收集，就是我刚好涉猎的幅度很大，台湾歌谣也好，或者台湾历史地理那个生态，我就做纪录片，甚至于我还帮公共电视做了一个台湾人民的历史，我负责带一个编剧段，所以这一切的一切好像造成我后来有一天要做千里步道的时候，我忽然觉得这件事情很值得做，是刚开始好像是生态，是，但是这个生态的背后好像连接了所有我前面自己接触过的那个历史，是，古迹、历史文物、建筑、社区、是原住民部落，忽然把它可以全部串起来，听懂，然后慢慢就突然觉得心理上有种快乐，那个快乐远远还高过我自己做电影、做电视啊、写作的另外一种快乐，就是他单纯的快乐，是这个单纯的快乐，好像有时候你就想到，就是人家叫贴近土地的感觉，对对对，哦，就是回到很那个很单纯，就是如果你有片草地躺下来，有机会躺下来，你可以闻到那个真的可以闻到青草的芬芳。我觉得看到你做这个事情，感觉到读起来有这样的感觉了，我不晓得我当时当个读者的一个想法，所以我一直觉得这个本身就好像你是过去的一个突然被定义为没有家的这个族群的时候，你好像借由这样东西重新来很贴切，一砖一木的来建造一个道路，就是这个是我永久的家，我要昭示于我的后代的子孙。虽然你现在有四个孙子，非常容易来宣誓，来这个做了什么事情，它是一个印记的感觉。我爸爸虽然是外省，可他来台湾是民国34年，是他来台湾的心情跟38年来的那大又不一样，他是有点不想在自己家乡待，因为太贫穷，而且他自己父亲也过世，然后家产被叔叔夺走，他好像也带了一种怨恨，所以要逃离那个家。妈妈也是，妈妈是一种逃难心情，说我要离开我的家了，要来到一个新的地方重新开始。爸爸妈妈都是这个心情离开的，是到台湾相遇结婚，所以我爸爸一到台湾的心情就是他不会回大陆了。所以当初他有孩子的时候，我前面两个姐姐到了我的时候，他就忽然对我期待是你在台湾要帮我连绵子孙什么什么成家立业，我到后来才懂，我爸爸怎么对我那么严格，很怕我走歪了，他也没有希望我成为作家，但也没希望我拍电影，他希望我安安分分找一份老师工作，比如四大生物系，太好了，19岁以后的未来就看到你是个老师，是乖乖的在这边结婚生子，这样然后安安定定的，从此我就是开台第一代，这是我爸爸跟我讲的话。所以怪不得你本来的名字，你的小名叫做那个野字，对不对？是两个木跟一个土，就是好像两棵树种在一个土上面，这是安家立命的。对，我只觉得爸爸好像有很多暗示，帮我起名字叫做李小野。是，他只是那个野字是用古字的野嘛，两棵树种在土上这样。是，其实后来想啊，他就是安身立命，是在台湾找到一个可以安身立命的家，虽然对他来讲还是很漂泊，因为我爸爸一辈子没有自己的房子，我妈妈跟我爸爸都没有自产，那他钱根本不够，不会买房子，所以他也没家。政府如果拆掉他的地方，他就去租房子。所以他那种想要一个家的感觉非常非常非常强烈，不断的在童年灌输给我们，一直灌输我们这种也要这样子，所以大概这个也影响到我，所以我一直想要一个好像自己可以认定的家。所以大概是这种心理很强烈。像如果要照这样的推过你下来，就要做这个呼吁这个千里步道，也是非常 solid 踏实的感觉。对对。所以这个走路回家就变成是你在经过这么多的一个彷徨、空虚啊，一个疗愈的过程。但是这个书最特别的是，不是在只讲多少条手作步道了，我觉得那个只是配角，而是就你之间的一个跟心理师的。的对谈，跟你女儿的信，对，跟你跟所有的家人的一个之间，来，实际上是这一条人生之路到目前为止的一个经验。我觉得这个变成这本书是浓缩成这个样子，差不多有点像自传体，但是也不是自传，就是不断的走到不同的道路，会想到童年妈妈带我去买菜的那条路，陪伴妈妈人生最后半年的那段路。每段路都变成有情感，是，那个就是家的感觉嘛，是，你说得出来哪条路曾经在那路上发生什么事情，是，然后我也越来越觉得，当我们走进森林里面看到某一棵树，是，那棵树搞不好在那边很久了，然后我推里面写到说久别重逢，每棵树都久别重逢，是，它永远在那边等着你这样子，是，然后对于植物的爱，远远那个情感就一直出来，是，土地之爱，植物之爱，
然后在步道中跟任何东西相遇，包括走在步道的人、动物、蝴蝶、昆虫，然后慢慢自己就又回到自己大学时代学生物的一个没有想过的问题。我大学时代念生物系是很多标本都不是台湾的，是因为我念那个年代太早，标本都是大陆的标本，是一只北方的燕子，全白的被我摸到黑的，它是在东北的哪一只燕子，我连台湾的绿袖眼白头翁都不认识。对，那个生物系念的是一个知识，是可是完全没有情感，是我等于在弥补那一段了，就是等到我真的走进森林里面，我脑筋里会想到啊，大学时代有抓蝴蝶、抓昆虫，可是我没办法跟这个土地上的所有东西连接，所以我有一段讲到阿里山，说阿里山里面很多动物、植物都是用阿里山来命名的，对，因为它只有阿里山有，像这种东西就是一种特有的东西，是，就是这个这片土地、这片山林能孕育出怎么样的花，是孕育怎么样的昆虫，它是只有这个地方有，同样的这个地方孕育出来的人。其实这样有趣的，刚才这个对谈之间，我简单来讲一下，有些人认为抱就直接抱残守缺了，对，但是我觉得你的过程之间是在你原始的给你是一个缺的，是一个残的，但是你藉由这本书之间一直在告诉人家，我如何把它填实，把残补完，圆满，然后把缺把它补圆而补齐哦。那所以这个应该一个是一个，我必须在讲，这是要有功力的书了，还有经历跟历练的书。那所以这个走路回家啊，我就觉得应该是你近年来一个最具分量的一个作品啊，因为这个写下来是自己会写得很痛，但是读者也看得会很重，但是可以聊感觉一个怎么讲成长之路，或是怎么踏实之路，这个是在台湾这个阶段上面，你这样经历也是在那个阶段才有新的阶段，已经把这个家已经有个家园了，但是你尝试的告诉我们，在这个阶段上这一路走过来，有现在。才有，因为是有了你们的过去啊，所以走路回家，我务必把它定义为是一个找家到家的一个过程。寻找家庭啊，对，寻找家，走在森林里面是，在寻找那个路。是，我写作的过程中也蛮像在森林中一直在找路，是一边写一边不知道下面应该怎么写，是完全打破了过去我写作的那个，是以前写作很清楚的一个规格，一个东西就给调理下来。那这个一边写一边很焦虑，是因为觉得不好写，就又要提到过去，又要写到现在，然后又不同的路，然后又对，一边写一边在修改，所以它是好多条路的一个什么千丝万缕之间把它寻出来的，对，那是一个非常踏实的路。谢谢小野啊，谢谢，也很高兴你的这本书，那我们读得很高兴，也推荐所有的读者，欢迎大家下周同时间去收看我们的经典档 TV。经典杂志十一月号。藏美日常，菜市场碎变。市场是城市重要的场域，也是城市的文化符号。可惜很多人对传统市场的印象是脏乱陈旧。市场改建更需要花费心思检视其内部动线、设备、环境等面向，考验着市场自治会与地方政府的决心。